当詹姆斯空接跳不起来的时候，或许他离退役不远了。本场比赛很有可能是他距离退役最后1年的倒计时了。虽然他今天以身作则，放低姿态，全力去玩命扑防对手，将防守作为第一项任务，并且去带动队友。这也是为什么湖人能够将森林狼限制为全场仅得85分，并且上一场森林狼3分命中率从50%跌到今天的不足20%。肉眼可见，湖人做出了多大的调整。而詹姆斯拼尽全力的同时，进攻端也迎来了急剧下滑。多次空位投篮不中，以及里夫斯上演的2次空抛，詹姆斯都没有完成空接暴扣，而是选择拿下来调整后再上篮，并且也没有命中。毕竟他早也已年过40，或许我们的要求过高，还幻想着他能够罚球线起跳扣篮，又或者是能够每场比赛攻防一手抓。毕竟他也是人类，且看且珍惜吧。或许明年詹姆斯将上演退役巡洋。评论区说出你关注詹姆斯多久了？